强家里着火啦！那怎么办？你赶紧打119吧。好嘞，这里电话119，喂，是119吗？对。光头强家里着火了，快点把他救下来吧。好的，光头强，你家怎么着火的？是我吃泡面，突然间就着火了。哦，那好，我马上去救你。你在那等着哈，不用害怕，坚持住。我是小鸡消防员，我来救你啦。好，慢慢下来。哎呀，吓死我了！我再也不吃泡面了。谢谢你，小鸡。不用客气的。谢谢你。再见。再见。那我还着火的时候，那我就再救哟。好的。